蓝瘦香菇什么意思？蓝瘦香菇网络用语是难受想哭的意思，出自广西南宁一位小哥。2016年火爆朋友圈，被广大网友做成各种表情包聊天调侃。中国区域辽阔，由于语言文化差异，也难免会带有些地方腔调。南宁普通话的调子十分婉转绵柔，在说话时会呈现类似平仄平仄仄平平的起伏，或者一线式的同调，像唱歌一样有音律感。于是乎，难受想哭结合了南普的调子和撞调，就变成了蓝瘦香菇。